朋友们，这就是我们河南渝北阴历的这个11至12那2天这个下雨的情况。说实在的，当时下这么大的雨，又刮着风，人人呐都捏着一把汗，这生怕这个风是越刮越大，那样呢，这个玉米啊就很容易出现这个倒伏。如果那样的话，那么我们说付出的这个辛勤的汗水就会付之东流。有句俗话说得好，种在人，收在天。今年真是老天有眼呐！这不，雨过天晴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看，我们这会儿有些这个农户所种植的这个春玉米吧，因为是沙质土壤地，你看看就开始收割了。这大家看到了吧？这个玉米棒啊，长得是相当的大，让人看了欣喜若狂。咱大家再看一下这个下玉米田啊，你看看，我们这会儿吧，这个下玉米田正处于玉米的灌浆的后期，大家为了夺取今年这个下玉米的丰产和丰收，都在给玉米田喷药喷肥。这因为近期这个玉米的价格非常理想，所以人们对现在这个玉米田的管理啊非常的精细。这今年呢，可算是风调雨顺之年。你看看，自从这个玉米播种之后吧，像我们这个地方都是给玉米田浇了一次蒙头水。自此之后啊，再也没有给玉米田浇过水了，因为这个天气啊，今年是非常的给力，这隔三差五的下一次雨，而且呢，每次下雨之后啊，还是随时都晴，没有出现长期的这个连阴天，这对于玉米的生长啊，起到了极大的这个作用。你就像这场雨吧，这下过都晴，这下这个田地间这各种这个农作物吧，这个也不缺少这个上行了。这晴好的天气，有这么好的这个阳光照射啊，这对于各种农作物这个淀粉的积累啊，有极大的帮助。因此，大家都在说这场雨啊，真是雪中送炭。这到秋收之时，再不下雨也没事了，也能确保今年这个田地间各种农作物对水分的需求了。因此，大家都在说啊，有了这场雨，今年这个玉米的丰产呢，已经注定今年又是一个丰收之年。农民朋友们，今年呢，玉米的丰收已经注定，咱大家要为今年的这个夏粮的丰产和丰收而欢呼而高兴，大家说是不是？